启示录第6章，羊羔开7个封印的一个时，我阁看，我有听见4个画面的一个，伊的声亲像雷的声，讲：来！我看的时，有看到一只白马，骑马的人夜经，伊领受花冠出发，为着要逼战百姓。羊羔开第2个封印的时，我有听见第2个画面讲：来！迄时有8只马出来，是赤色的，骑马的人有领受权柄，通对地上抢夺和平，互人互相斩杀。伊有阁领受一支大旗剑。羊羔开第3个封印的时，我有听见第3个画面讲：来！我看的时，有看到一只乌马，骑马的人手提枪啊！我听见，敢若有声对4个画面中间发出讲：一日的工钱只有通买1公升小麦，一日的工钱只有通买3公升大麦，橄榄油甲酒唔通拍算。羊羔开第4个封印的时，我有听见第4个画面讲：来！我看的时，有看到一只黑肤色的马，骑马的人名叫做死亡，阴府缀伫后面，因有领受权柄，通管辖地州1/4的土地，用刀剑、饥荒、瘟疫，甲地上的野兽去杀害。羊羔开第5个封印的时，我看见这段的有为着上帝话，甲为着做见证受杀害的人的灵魂，因大声嚎叫讲：神，果真的主宰啊！着过偌久，你才要审判地上的人，通为着阮所流的血伸冤。逐个人就领受一领白衫，阁有声甲因讲：着搁听候一时仔久，到边边做奴仆的人，以及因的兄弟姊妹，就是得要甲因相款受杀害的人的数目满的时。后来我看见羊羔开第6个封印的时，忽然地大震动，日头变做亲像乌麻布遐尼乌，规个月变做亲像血遐尼红，天顶的星坠落地，亲像无花果树，互大风扫震动，也未熟的果子拢落了了。天消失，亲像一根刺卷起来，山甲海岛拢煞离开原位。地上的君王、统治者、将领、有钱的、有势的，一切做奴仆的，甲自由的，拢去美伫洞内，甲山岩中间的芳，因往山岭甲山岩化讲，倒落来甲阮勘地，互阮通闪避地伫宝座迄位的面，甲羊羔的受气，因为因受气的大日子到啦，什么人徛袂牢？